丁奇霸气回归，给宿傩献上最后的绝杀。Hello， 大家，我是吉林。本节目接着来看《周之回战》第267话。剧情紧接上回，宿傩用迷虚狗笼来对抗虎杖领域，在虎杖的真情流露下，伏黑的灵魂似乎有苏醒的迹象。而这时候，虎杖破裂的壁铠下竟然少了两个指头，那最后一根宿傩手指正被束缚在某个地方。在大战之前，乙骨和五条悟进行交换训练时，乙骨想让五条老师将宿傩最后一根手指给他，让李湘吃掉后他就能模仿宿傩的御厨子。但五条悟思考后将其拒绝了，理由是虽然手指能满足模仿条件，但乙骨所需要的御厨子情报解析还不够。就像狗卷的咒言，不听狗卷亲自解释的话，也有很多地方搞不明白，比如通过电话也能使用咒言。既然如此，五条认为得留下和宿傩这最后的关联点用来赌一把。另外，如果乙骨想模仿御厨子的话，其实还有一个办法。时间线来到五条悟出战之后，乙骨、明明和虎杖进行过讨论，乙骨将模仿术士的机制解释了一遍。模仿需要李湘摄入对象肉体的一部分，根据摄入量和摄入部分不同，模仿对象和使用次数也会不一样。可以理解成，要想模仿更强大的术士，就需要对象更为致命的肉体部位。当然，无法摄取致命部位也能在使用次数上立下束缚来满足条件。胡章突然表示，那能不能用反转术士呢？比如想要模仿五条老师的无下限，摄入他的手臂后再让五条老师用反转术士治好不行吗？这样不就能提前模仿五条老师和趁前辈的术士吗？话音刚落就被乙骨无情否定，不能这么做。李湘摄入的肉体被反转术士再生的那一刻，其咒术的价值就会归零，变得无法满足模仿条件。而狗卷和莱西的胳膊因为没法复原再生，所以才交给我使用的，其中还包括漫画家暂时抽出的肋骨。与此同时，乙骨和明明也在暗中讨论虎杖和宿傩间的共振。虽然不确定虎杖和宿傩间的共振能感受到何种程度，但通过虎杖无法读取宿傩的想法来看，宿傩应该也不能精确共有虎杖的信息和思考。所以乙骨直言道，虎杖，就算现在你无法使用，但你的肉体已经刻下了宿傩的术式，这是五条老师用六眼确认过不会错的。所以这就是虎杖失去两根手指的由来。结合之前的种种，宿傩恍然明白了，他在转移到伏黑会身上时只用了虎杖的小拇指。乙骨曾说过的那句话，最后一根手指你没能回收吧，那也是彻头彻尾的谎言，让他误以为模仿术士是用了他最后一根手指，可实际满足御厨子模仿条件的是虎杖的无名指，真正的最后一根手指还藏在高川手里。虽然隐藏计划成功了，但乐言寺也不确定这无论何种物理和咒术都能承受住的宿傩手指能成功让术士贯通吗？歌姬表示，用束缚的话应该可以，不去破坏咒物，直取术士的效果。但比起这个，他更在意的是丁奇从醒来后还没过十分钟呢。没错，最后的底牌正是苏醒的丁奇，嘴里正自语道，高兴吧男生们。除灵咒法禁止释放在手指上，这同样是对灵魂有伤害的招式。另一头的宿傩瞬间被受到了共鸣的影响，不仅术士没法用，领域展开也中断了。丁奇还不忘玩起了搞笑艺人的敏感，感受到是丁奇的力量，虎杖眼角瞬间泛起泪光，但手里动作未停，在宿傩被束缚的一刻发动了领域内必中的解。还没完呢，接着一拳轮在宿傩脸上，打得宿傩连手指都吐了出来，但宿傩仍然有反击的余力，和虎杖开始了激情互殴。被除灵咒法和虎杖领域双重施压下，宿傩还在嘴硬，这区区临阵磨枪的领域别想把我完全剥离，一直没用反转术士治疗，这小鬼已经到极限了，再加上领域产生的大量咒力消耗，要完蛋的是你小子。说着就一拳抡在虎杖脸上，但他没料到都这种时候了，虎杖还能利用时间差打出二重冲击。接着耳边传来虎杖冰冷的低语，做个了断吧宿傩，给这轮回的诅咒。话一落下就是一记暴力黑闪砸在宿傩腹部，这一记给宿傩打得两眼翻白，虎杖坚定的眼神下就要再次给这漫长的战斗画上句号。好了，以上就是第267话的全部内容了。按照前不久渐渐老师发的通告来看，本话是倒数第五话，还有四话整个故事就将结束了。在高专众人的轮番上阵下，终于看到了胜利的曙光，前有伏黑的石影协助，后有丁奇的共鸣助攻，高专三小只在齐心协力对抗宿傩。照这个势头来看，宿傩应该蹦跶不了两话了，大战期间发了这么多刀，总得留点篇幅来收尾吧。那么全部收视回战系列的别忘记点赞关注哦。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我是行，我们下期再见。